各位好，这里是 WTV News 正点播报，我是裴涵。今天是2019年3月4号，星期一，农历的正月28。接下来我们继续关注一下新西兰全国各主要城市明天的天气状况。明天星期二，奥克兰将会是晴朗天气，气温是维持在14到23度之间。首都惠灵顿明天晴朗天气，15到21度；汉密尔顿明天多云，最高温度是25度；基督城明天是晴朗天气，最高温度维持在28度；皇后镇明天是多云天气，气温是在12到26度之间。好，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关注新闻。奥克兰市长 Phil Goff 昨天是宣布竞选连任，他主要的竞争对手前工党国会议员 John Tamherry 是指责 Phil Goff 让奥克兰市议会的支出失控了。对此 ，Phil Goff 是表示了否认。那么 Phil Goff 在今天早上的电台节目中指出，在奥克兰人口迅速增长的情况下，市议会工资支出是减少了2000万纽币，差旅支出是减少了1/3。他说：“我没有专职司机。” John Tamherry 的竞选搭档前奥克兰市长 Christine Fletcher 当市长的时候呀，是有奔驰专车，还有2个司机。那么当时呢，奥克兰只有现在的1/5那么大，也就是现在的奥克兰的中区的范围。那么菲尔高夫表示呀，在和市议会的议员们讨论开销的时候，我比你们想象的更加严苛。不过呢，他说在交通基础设施上确实花了很多钱，目前呢是投入了280亿纽币，这的确是一个很大的手笔。那么对于最受争议的地区燃油税以及水资源和环保特别费，菲尔高夫表示是得到了公众的支持。他说，过去90年我们就这样把废水倒进海滩和海港，你们觉得这样对吗？你们觉得把钱花在这方面有问题吗？你们想看到贝克山就此消失吗？那么几次民意调查中，我们取得的支持的人数都是大大超过反对。菲尔高夫还表示，很多人都是鼓励他的，对他说：“我们支持你，就这样干吧。”那么，对于奥克兰最具有挑战性的住房问题，菲尔高夫指出，截止今年1月份的一年当中，市议会是发出了13000多份新房许可，其中11000多栋已经是开始建设，这是10年前的3倍。而至于另一个让人头痛的交通问题，菲尔高夫认为轻轨才是真正的解决办法。但是呢，同时他也指出，30多年积累的交通问题可不是2年半就能解决的。不过呢，他表示目前的基础已经打好了。好，来看下一条新闻。根据新西兰卫生部的重新分类，咳嗽抑制剂右美沙芬将成为一种处方药，购买受到限制。那么接到全新指令之后呢，上周一些药店是开始下架大批这个咳嗽药，这意味着患者只能是根据医生的处方来购买一些咳嗽药物，不能再到开放的货架上自行选购了。奥克兰有药剂师就表示，他们在上周知道这一变化后呢，短时间内需要做很多的事情，不得不紧急下架一些产品，这导致部分药房的员工是无法完成社区服务，而药房内部的软件也必须随之调整，以便提醒员工确保药剂师参与了限制产品的销售。他还质疑一些超市呢是否来得及来做出迅速的行动。那么在这之前啊，在没有任何专业医疗监督的情况下，含有右美沙芬的止咳药是可以在超市或者是药店随便购买的。那么右美沙芬在海外有被滥用的历史，那么在新西兰也是偶尔会有相关问题的报道。国际上已经证明，随着医疗专业人员的教育和获得性的这个限制，右美沙芬滥用的问题呢会逐步得到改善。好，继续来看国际新闻。美国政府悬赏100万美元，以获得本拉登之子哈姆扎的情报。与此同时呢，沙特是宣布剥夺哈姆扎的国籍。美国国务院表示，提供任何能够指明本拉登之子哈姆扎行踪的情报，将可能获得高达100万美元的赏金。美国国务院还用基地组织关键领导人一词来称呼哈姆扎。那么，沙特内政部的官网上随后是出现了一份宣布剥夺哈姆扎国籍的声明。哈姆扎准确的年纪呢，目前是没有透露给公众，但是呢，外界猜测应该是在30岁左右。那么，根据美国智库布鲁斯金学会掌握的信息，在911事件发生以后，他和他的父亲本拉登是一起在阿富汗参与基地组织的活动。在阿富汗战争爆发后呢，哈姆扎是与本拉登一起越境去了巴基斯坦。
那么，美国媒体就报道，哈姆扎的妻子是911事件劫机者的女儿。那么，2016年7月，哈姆扎表示，为了回应美国对巴勒斯坦、阿富汗、叙利亚人民的压迫，将继续打击美国，并瞄准美国。随着哈姆扎在基地组织中的影响力越来越大，美国于2017年1月将哈姆扎列为特别指定的全球恐怖分子，旨在限制他的行动和经济能力。好，继续来看国际新闻。希腊疾病预防中心表示，截止到2月24号，希腊流感疫情是共导致了91人死亡。目前，希腊是共确诊重症流感病例316例，其中有305名重症病人在重症监护室接受治疗。希腊疾病预防中心表示，目前疫情仍然是处在高峰期，不仅仅希腊存在这样的问题，现在在全世界都存在疫苗接种不足的问题。目前，希腊流感疫苗短缺的状况呢，已经是得到了有效的缓解。希腊卫生部门是再次呼吁高危人群进行流感疫苗的接种，并且呢是建议在出现流感症状的民众在48个小时内向医生进行咨询和报告。好，感谢您关注这一时段的 WTV News 正点播报，我是裴涵，再会。